客制音乐师阿怪。阿怪好。哎呀，真是太特别了，你知道？因为介绍阿怪的时候，刚好啊，他前一个客人就是 Sandy， 就是我本人。做什么？但是不是音乐啦，因为阿怪其实有拍影片，哎，拍得很专业，所以我接下来要做那个有没有快煮面，像小情人面，就请他帮我拍那个宣传影片，彩色那个面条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已经要上市了，在 Jason 的时候买得到，但是他帮我拍那影片，好多人看都觉得好少女哦，没想到是个大男孩拍的。哦，哎，你好。厉害厉害！你是说是客制音乐师，为什么要客制呢？我那时候我在国外，我在美国，我看到很多东西都会客制，譬如说杯子、衣服、手机壳那类的。对，那我想，哎，台湾这个东西其实不多哦。然后，而且其实大家想得到就是客制杯子那些东西嘛。那因为我本身是做音乐的，我想说，那何不来客制个音乐，把你的故事变成一首歌，就是素人，不是歌手，或是不是在演艺圈的人都可以有自己的歌曲。比如说，我讲一个比较感人的，两个人相恋了八年以后，没有办法在一起。男方女方的父母亲认为这个男方高攀不起，所以要这个女孩子干脆就是到国外去读书了。然后这个男生去打工赚的钱，然后帮他写了一首歌。那他本身不会写歌，你就来拜托你，对，然后你就把他两个月6万块的血汗钱夺走。什么？怎么这个剧情怎么这样？这不是重点啦！我突然的换了一个，是他帮他就做一首歌，对不对？类似这样，对，就是宪哥说的这样。有过这样的情节吗？有，我们像因为一般其实大家要做这个，应该说在台湾大家比较愿意花钱，通常会结婚嘛。但是我也做过一个，就是他结婚了，他来订一首歌，我们都写到一半，他就说：“哎，我们不结婚，不结了，分开了。”尴尬，那曲就留着嘛，名字改一改，还是可以给下一个客人用。下一个女朋友，你会不会一歌多卖呢？有没有可能？其实是比较不会这样子，因为比较不会代表成绩，有一个机遇，比较不会，有一个百分比。哎呀，他们会听到我们以前歌，然后说我喜欢这一首这样子的，请写一首类似的给我这样子。Okay. 他那时候会爆红，其实是因为有客户拿他写的歌在婚礼上唱，结果在网络上被大家疯狂的转传。对，就是有一个客户，他就在我们，他拿那个首歌嘛，他是要写给他老公的，然后老公不知道，然后他就突然惊喜现身在婚宴会馆，然后出来唱，你就赚不到我这笔钱了。我已经写好三首歌了，大女儿、二女儿、三女儿，将来在三个人的歌都不一样。当然啊，因为每一首都叫嫁祸于人啦、再会啦、亲爱的啊什么这种，还有啊 game 丢狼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什么都是这种嫁祸于人是给姐姐啦。啊，老二的歌叫最怕的天潘修。哎呦，老三的是花一愁甘愿修。我怀疑他会私奔呢。对啊，你自己花一首干嘛？我们来听听看这个被疯狂转传的这个婚礼歌曲。好，已哭，已哭，才两小节。独自走在没有人的那街头，牵着我的是生命最美的歌，你的出现仿佛为我带走所有的烦忧，一起过了好多难忘的生活，欢迎的世界对着我们怒吼，我不害怕，只要你在前头。哇，哭成包的呢。他就有说了，你完整整一
就假如如果你将来结婚，有一个男生为你唱一首歌，然后出来说这个歌就是专属于你的，立刻洞房。对，结果那首歌叫《有怪兽》。有怪兽，有怪兽，看着我有怪兽。鬼新娘啊，鬼新娘，对啊，讨厌，讨厌。所以到目前来讲，你的这个业务做得还好吗？对啊 ，OK 啊，因为就是这个影片出去之后，大家就说我也要一样的东西，很多人啊，所以现在变成每个来都是很多的婚顾公司，他们有提供一些影像的服务，但是却没有办法这么专业，可以有音乐，然后还让当事人他们自己可以去演唱这样。对呀，不过他的原因说是受到八仙城堡受害者委托的一个歌啊，对，这个蛮奇妙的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刚创业，然后想说啊，在家随便做好玩的嘛，就突然就有一个城堡的三姐妹，他们就讯息我们，就说：“哎，我们也想要做一首自己的歌。”然后我看到，我只觉得说：“啊，我也不能帮他们做什么，但是我可以靠自己的这个能力，那我就是免费帮你们做这样的东西，鼓舞他们。”对，所以我那时候也没有要在外面开工作室，我就因为他们，我就出去租了一个工作室，弄了一个录音室。哇，你很冲哎！对啊，然后就是其实我要感谢他们，就让我创业有时候需要一股冲动，对，要细密的一个思索，让谋定而后动。接到八仙城堡这个也帮他们拍了，做了一首歌，对，因为叫做《八仙过海》。这是打麻将。对，本来有想过这个名字，是八仙过后吧？怎么会是八仙过海呢？啊，那个很没礼貌，那个也可以听到他，可以，有叫没大爱，叫没大爱，没大爱，那我们看一下。看一下在演唱上面的不是那么专业，反而有更多的真实感、真诚。